俊宏，好久不见。俊凡，俺今没看到。俊凡，俺今没看到。护理长你好。副理长很好，副理长很好。现在是爸爸了呢。做阿爸了，做阿爸了。谢谢护理长这么关心我们全家。感谢副理长，俺关心俺们几不看人。感谢副理长，俺关心俺们几不看人。不客气，今天怎么有空来呢？不是生意，今边怎么又喊来呢？不是生意，今边怎么又喊来呢？最近这波流感很严重，你也参加流感当严重，你也参加流感当严重。俗话说，药补不如食补，医病不如防病。人讲药补唔當食補，醫病唔當防病。人講藥補唔當食補，醫病唔當防病。打疫苗就是預防啊！打疫苗是預防啊！打疫苗是預防啊！請問我們全家可以過來打預防疫苗嗎？請問我們幾部客人是得來做預防下冇？請問我們幾部客人是得來做預防下冇？現在50歲以上的民眾，6個月到18歲的孩子，列下50歲以上嘅人，6個月到18歲嘅成人，列下50歲以上嘅人，6個月到18歲嘅成人。孕婦或6個月內嬰兒的父母都可以接種公費的流感疫苗。有健康嘅人，也係6個月內額外嘅野外，做下是得來做公費嘅預防下。有健康嘅人，也係6個月內額外嘅野外，做下是得來做公費嘅預防下。請問都是免費的嗎？請問做下都唔是錢係冇？請問做下都唔是錢係冇？如果是符合公費接種的對象，來我們衛生所施打。那係資格有合做公費預防下嘅人，來我哋衛生所注射。那係資格有合做公費預防下嘅人，來我哋衛生所注射。都是完全免費的。做下唔是錢，做下唔是錢。那我還不到50歲就不能施打了嗎？該我還沒有50歲，是唔得注射嚟係冇？該我還沒有50歲，是唔得注射嚟係冇？你可以選擇自費到有流感疫苗的合約院所施打。唔是得自家出錢，而有流感疫苗嘅合約院所注射。唔是得自家出錢，而有流感疫苗嘅合約院所注射。只要繳交掛號費。但請繳掛號費時候，但請繳掛號費時候。俊宏，你也符合免費施打的資格啊，你忘記了嗎？俊凡，人家符合資格是得做公費預防下。唔記得，俊凡，人家符合資格是得做公費預防下。唔記得，你是6個月內嬰兒的父母。唔係6個月內額外嘅阿爸了，唔係6個月內額外嘅阿爸了。是啊，請問打完疫苗有什麼要特別注意的嗎？係哦，請問做疫苗了後，有乜嘅愛特別注意嘅冇？係哦，請問做疫苗了後，有乜嘅愛特別注意嘅冇？施打疫苗後，大約2個禮拜才能形成最佳保護力。注射了後，大約2個禮拜將會有很好嘅保護效果。注射了後，大約2個禮拜將會有很好嘅保護效果。但接種4到6個月之後，保護力會逐漸降低。不過做疫苗之後4到6個月，保護力是會漸漸降低。不過做疫苗之後4到6個月，保護力是會漸漸降低。而且每年流行的病毒株都不一樣。因此當年流行嘅病毒株都無法相反。因此當年流行嘅病毒株都無法相反。所以建議每年都要接種。建議當年都要做預防下。建議當年都要做預防下。
哦，我明白了，谢谢。爱弟咧，罗拉，爱弟咧，罗拉。有打有保护哦。有主有保护哦，有主有保护哦。